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有很多中老年朋友早上起来总感觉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感觉老是吐都吐不完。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支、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里总有特别多的痰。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您是这一类人，一定要有一个认知，其实这个痰是湿聚成的痰，不管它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它们可以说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到底是怎么来的？很多人以为这个痰湿是喉咙的问题，其实它是肺的问题。在中医里面认为，肺是储痰之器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肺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也叫做运化水谷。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如果我们的脾虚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就降低了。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积成了痰，所以喉咙就会有吐不完的痰。我们认识到这一点，所以我们治疗这个痰的问题，一定要先去健脾祛湿，把脾健运起来，这样它运化水湿的功能才会强健，水湿少了，痰也就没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食疗方法，用萝卜搭配它一起煮水喝，这样能够起到一个健脾，又能够运气，还能够燥湿化痰。我们先准备一个新鲜的白萝卜，去皮后把它切成薄片。白萝卜它是一种非常常见的食材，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非常高。大家都知道萝卜有通气润肠的作用，适当的吃能够解胃胀气，能够促进排便排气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萝卜可以清热化痰。萝卜性寒味甘，可以消积滞、化痰、清热、下气、宽中、解毒。另外，萝卜还能够调节血压，萝卜还可以软化血管，稳定血压，在一定程度上可以改善冠心病、动脉硬化等疾病。常吃一些萝卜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，尤其是在夏天经常吹空调，可以适当的喝一些萝卜冰糖水，可以帮助我们清肺热、养肺阴，帮助我们止咳化痰。接着再准备一小块老姜。生姜不仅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用的一种调味品，它还具有非常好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汗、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、解毒等功效，而且还具有醒脾开胃、增进食欲的作用。民间也有早吃3片姜胜过喝生汤的说法，这说明生姜应该在早上吃比较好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人体阳气生发，需要提起精神面对一天的工作，因此早上吃一些生姜对人体补充阳气，提神醒脑非常好。生姜肉皮味精，具有开胃助消化的作用。生姜还能够驱寒，特别是天气出现变化的时候，吃上一些生姜，能够通阳御寒，温脾暖胃，激发脾胃的消化吸收功能，散发体表的寒气，这样可以起到预防感冒、咳嗽的作用。特别是对一些胃溃疡、虚寒性胃炎、肠炎等病人，经常吃生姜能够有效地改善恶心、呕吐等症状。古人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在夏天天气炎热，吃生冷冰凉的食物多，所以在夏天可以吃上一些生姜，把生姜清洗干净，切成细丝就可以了。接着再准备10克的陈皮，
陈皮最好准备是3年以上的陈皮。陈皮可以理气、健脾、燥湿、化痰。理气的意思就是当脾胃的气息不顺畅，出现胃部胀满感的时候，陈皮可以理脾胃之气，提高脾胃的润化能力，所以叫做理气健脾。另外一个燥湿化痰，就是说正常吃了食物以后变成了营养物质，但是当我们吃的食物变化不彻底的时候，就变成了痰，它们也叫做病理产物。这个药物可以把多余的痰湿运化开，运化得更彻底，所以陈皮总的来说是助消化、助运化的。用清水把陈皮清洗干净，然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再来清洗一点干的百合。百合性寒，具有补肺阴以及清肺热的功效，有助于缓解阴虚、肺燥引起的干咳、少痰、咽喉干燥、声音嘶哑、咳血等症状。百合味甘，入心经，可以养心肺之阴，又能够清心肺之热，还有一定的安神作用，所以治疗虚热上火引起的失眠、心悸、多梦、神志恍惚。百合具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作用。百合清洗干净，也给它控水捞出。接着我们把切好的萝卜，还有姜丝、陈皮丝，还有百合也全部倒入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清水的量可以多一些，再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个赞或评论。您的支持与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时间到后，打开盖子，一开盖就能闻到一股萝卜的清香味。这个时候我们加入1小把的枸杞，继续煮上2分钟。出锅之前加入一点点的冰糖，搅拌融化。我们只需要喝里面的汤就可以了。把它舀入杯子里，趁热喝，效果会更好。这道汤我们煮好之后，最好在上午之前喝完，因为里面加入了生姜，下午和晚上喝都不太好。生姜、萝卜、陈皮搭配百合一起煮水喝，可以去除我们体内的痰湿，调和肠胃之气，可以健脾益气，燥化水湿，养肝护肝，对身体好处非常多，有调理补益的作用。平时痰多、气运不畅、消化不好，可以多煮这道汤来喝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